到各位热心的朋友们今天来参加这个记者会。其实呢，今天最应该要来参加记者会的是我有邀请两个单位，可是这两个单位没有来。一个呢就是台北市政府，我邀请郝龙斌来参加，如果他真的那么忙也拜托派一个副市长来。好，然后再来呢，就是最重要就是远雄建设的赵成雄赵董事长，他是最应该要来的。因为我不希望呢，我们每一次在跟官方沟通的时候好像就是隔空开火，各说各话。从4月21号以来到现在呢，我们经历了什么？我们经历的是我们不断的诉求，不断努力的诉求，不管是媒体的朋友帮忙也好，我们台湾部署团体联盟跟松燕的志工不断的在街上诉求，在网络上面诉求，打电话诉求，他是不理我们的，而是不断的去写一些抹黑的稿子，抹黑的新闻来对付我们啊。包括前两天非常出名的一个叫做卡威本的新闻啊，各位都应该有看到，明明是行动艺术家许嘉玲去报数啊，去表演，他说我们把小孩子绑在树上，像让小孩子给他骂骂号，说我们虐待小孩子只是为了报数哦。这个离谱的事情呢，这个远雄建设都能够做得出来，好、哦、来跟一起做贼做贼也美惨。那我今天最难过的是赵成雄跟这个郝龙斌他们没有出来啊、哦，因为今天他们是掌握权力的人，他们应该要来听听大家的心声啊、哦。关于这个户数的部分呢，我认为这个是我们的很骄傲的市长，还有我们的财团非常不对的地方。我从事户数运动以来，我印象最深刻的是去年12月发生的一件事情，我非常的感动。那台湾不是无好的官员，台湾不是无好的人。去年呢，中兴新村有200棵芒果树被红为了开马路要被砍掉。当天呢，我收到消息以后，我跟中兴新村的人联络，我在短短的2个星期当中，有500个居民愿意跟我站出来去面对官员。当时我印象中非常深刻的是，中科管理局的副局长叫林威成，林副局长，我们告诉他，我画了一个很简单的图给他看，给他说呢，你开马路你不需要去砍树，你做那个地下水管弹管的这些功能的那个，那这个可以光纤的线，水管的这线，好，那要走那个地底下要去地下化，你都不需要砍树。我把那个解决方案给他，你知道吗？林威成副局长一搞到鞠躬，一搞到回心泪，他跟我讲了一句话，我非常的感动、啊、他说：“张小姐，谢谢你提醒我，不要让我犯了大错。”他跟我鞠躬，跟我说谢谢。刚下包铁菜里，不要犯了大错，因为呢，很简单的道理。你远雄建设的赵成雄，你再有钱，你郝龙斌，你不管你当到什么长，不管你郭台铭你多有钱，你可能可以在一年之内盖起一个50层楼的大楼、40层楼的大楼都没有问题。但是呢，他绝对也没有办法在一年的时间、3年的时间去种出50年的树。各位说对不对？我可怜的代志，最好的树一定都是要经过风吹雨打、日晒雨淋，他不断的对我们付出，这个都不是只有文化的问题、景观的问题、都市生活的舒适性的问题，而是一个我们最基本的做人爱讲规矩爱安娜拜求好，大家都知道哦。然后呢，最近这几年来，我发现台北市很多人不知道罗友伦将军的故居里面很多树我要给撤掉。前几天有网友跟我说，我写的是真艰苦，我没在去懂。林洋港的故居有非常大棵的面包树，非常大棵的一些老的一些樟树什么的，现在又被郝龙斌砍掉了。圣岛寺那边呢，有一块地，本来是公园的地，又要去给财团给 BOT 了。你这个圣岛寺家娘，各位嘛也先看这个了哈。啊，更有一件代志，和平国小预定地来得开8000万的钱去征收进来的树，一棵龙果要10万块钱给地主去征收，这些树现在都不知道跑到哪里去，知道跑去哪里的都是跑去三株库去上戏。三株库是问受地，种树啊是种袂歪。啊，更有咱故宫博物院头前是不是有2排真水的龙果？这嘛真要想要甲臭掉。
听了你会头皮发麻，真的听了会头皮发麻。现在连我们国父纪念馆前面的树有37棵，他都说要移植。那你台中怎样讲？什么叫做移植？所谓的移植，不如说叫他去送死。他没讲哎，如果他要这样子去移植的话，他干脆啊，哈，他干脆给他撤掉的话啊，不要再浪费我们的钱。移植一棵树也要几万块吧，一两万块钱要不要？也是要吧，啊，实在是觉得哦，懂。我今天要去讲《苹果日报》呢，他曾经有一个标题是访问那个李里长，他说，如果你真的在爱台湾，你怎么会如此穷凶极恶？苹果日报这一个标题我看了，我今天真感慨，我感到看破多少块戏，我眼泪就掉下来。啊，我说，好好的去重视我们台湾的土地。现在你就够，现在在中国，他们说呢，他在那种共享，那在远离红尘对吧？现在呢，在中国大陆不在台湾啦，北京也好，上海也好，广州也好，他们叫做远离什么灰尘。因为每一天空气污染都非常非常的严重，啊，然后呢，非常奇怪的是，在我们的文化上面，我做管理脸书的时候，有大陆人跑来跟我留言，中国人跟我留言，他说我们北京有千年的柳絮飘扬，这是我们的历史跟文化，我们从来没有想要去砍掉我们的柳树，但是我们光复南路上面的木棉花，它可以随便找一个理由。他就把树给砍掉，这是非常非常的可恶的地方哦。然后另外呢，我还要去讲一件事情，就是他那旗舰户，他花很多的钱去请人家去做一个什么 APP， 说台北的树多好看，台北的树多漂亮，然后呢花大钱去办这个100多亿的花博，然后呢也请国外的专家学者说要来开一个什么城市树木论坛，但是却从来不愿意好好的去重视我们的树。我今天呢其实是要为很多很多人讲话，虽然他们不知道我在帮他们讲话。我的秘书小姐她跟我说，她看奥多麦去来上班的时候，经过红绿灯，热天的时间难搞，下班的时间一到，她骑摩托车骑摩托车从头去毕业，她头是晒到整个皮肤都要晒出一层皮，她呢得要穿外套，戴那个口罩，戴安全帽。他说呢，如果可以的话，都骑进去人家的两顶安卡，去单程的车安丁。台北的红绿灯有时候3分钟，有时候2分钟，那3分钟、2分钟晒下来真的很痛。我呢看到了我们的社会非常畸形，非常变态。2个礼拜前我去参观那个传家建设董事长他们家的树，他呢要移植一棵树，跟他差三公尔，也唔敢说。春天是不可以移植树木的季节，特别是落叶木。春天是发芽的时候，我们的市政府他没有知识，也不 Google， 也不看电视，竟然在春天去移植掉这么多棵树，并不能我寻到我家去挖过，这个是非常非常可怕的哦。好，我特别特别要再去讲说，政府呢不要眼睛，它的 GDP 的算法是不对的。我们好的环境就是好的 GDP。我看到在香港住7年的时间，我这个我在聊天到遐，因为那里是一个很恐怖的地方了。很多的香港人也告诉我，他们要移民，没有办法的人，他们只好忍耐。我相信呢，如果我们现在不出来去争取，我就刚刚把爱逃离台湾，远离台北。为了这一天，我们一起站出来，一起在今天的会后，我们继续努力的打电话去抗议。努力的去告诉郝龙斌什么叫做正确的观念，什么叫对的观念，好不好？谢谢。